董奉，字君毅，三国名医，曾在庐山修习医术，悬壶济世，但从不收取病人医资。他高尚的医德成为后代所有医者的典范。杜甫三里裘，腰背韦中柔，头项寻列缺，面口合谷收。不错，这四个穴位都找对了。这四个穴位对人的身体很重要。足三里主肚腹里面的疾病，委中穴主腰背上的病，列缺主头部和颈椎，合谷穴主脸部和唇口上的病症。弟子记下了。你学得很用心，但同人蜡像只能帮助你认识和了解穴位，而真人的穴位会因为站、立、坐、卧等不同的姿势而稍有变化。一旦扎错了穴位，很有可能会让病者送命的，所以一定要勤学苦练。弟子一定用心练习，早日成为大夫，帮百姓解除病患的折磨。师父，那弟子砍柴去了。去吧。孺子可教矣。列缺穴在这里，少冲穴在小拇指左侧，合谷穴在虎口这里。对，虎口。你放出来，但是你不许咬我啊。咱说好了的，你不准咬我。别过来。好了，回家吧，以后不要再下山了。李郎中，刚才明明听到老虎的叫声，怎么不见了？会不会是老虎挣脱了兽夹自己跑了？不会不会，听刚才的声音，分明是老虎被困后发出的哀嚎嘛。哎呀，要是跑了可就赔大了，我还急等着用虎骨配药呢。但愿没跑，现在虎骨不好找了，这些老虎啊都跑到深山里去了，要是这次咱们捉到了老虎，那我们可就赚了。嘘。
是董凤啊，吓死我了。嗯，您二位这是？哦，我们呀，我们捉我们来采药。采药？采药怎么还用绳子啊？这个嘛，因为好多药啊都长在悬崖上，得绑上绳子啊，我们才能采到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那晚辈先告辞了。是董凤吗？师父，是徒儿。这位施主，你母亲的病并无大碍，一会儿我开副药，吃了就没事了。谢谢道长。徒儿，我教你的诊脉口诀还记得吗？记得。今天正好有机会，你来诊断一下，这位大娘患的是什么病？是师父。先定寸关尺，手腕突出高骨之处为关，食指所按之处为寸，无名指所按为尺。左手是心肝肾，右手是肺脾肾。嗯，记得不错，但是光记得可不行。你能诊出大娘患的是什么病吗？大娘的脉象细弱，舌苔淡白，请问大娘您饮食怎么样啊？不想吃饭，吃了饭就感觉肚子胀胀的，还隐隐作痛。师父，我觉得大娘所患的应该是脾胃虚弱症。嗯，诊对了，不错不错。这孩子怪伶俐的，居然知道这么多。大娘过奖了，我只是略懂皮毛，让您见笑了。那你再说说该用什么药处方呢？应该用党参、白术、茯苓、山药还有陈皮。因为大娘时有腹痛，所以应加入木香和香附。是，徒儿记下了。按照处方给大娘抓药去吧。是。道长，这是些医资，您收下。快快收起，贫道给人看病从不收钱的，能帮大家去病化灾是贫道应当做的。谢谢道长，您真是我们的活神仙呀。不必多礼，施主不要客气。回去好生侍奉你娘，不出三日病症自会痊愈。娘。师父，徒儿一定潜心学习医术，以后也要像您一样免费给病人看病，救济百姓。难得你有这份心呐、天底下有很多病患因为没钱看病而不治身亡。作为医者，应当放下名利，心中只有病患，广行善举，莫计得失。徒儿记住了。真是奇了怪了，这是什么老虎啊，竟然能从兽夹里逃出来。是只白虎，看样子还不是很大，那就更不应该了。难道被人给放跑了？该不会是董凤那小子干的吧？不会吧，常人见了老虎都吓得丢魂落魄，把老虎放了，他就不怕老虎把他给吃了？
也是啊，今天真邪了门了，白跑一趟。哎呀，回去吧。嗯。师父，是谁的信呢？是青城山的道友，要我前去参加修真盛会。哦，那师父要去几日啊？说不定啊，我去年已经答应同修们要到他们的道场去拜访，但一直没有机会。我想参加完集会就云游三山五岳，去拜访各位同门道友。那岂不是要很长时间才能回来？是啊，我虽然这么想，但又不放心道观，总得有人打理呀。可惜徒儿年幼，不能替师父打理。我是担心万一有百姓来看病怎么办。徒儿，你能帮大家看病吗？这个弟子医术浅薄，还不能给人看病。哎，你要是再大一点就好了。哎，我要是再大点就好了，师父就可以去云游了。听说最近总有狼群出没，以后我们得结伴去打柴了。是啊，昨天晚上村里丢了好几只羊，估计啊就是被狼叼走的。晚上得小心点，要是狼群进了村子，那我们就遭殃了。我了，要不是你来得及时，我差点被头狼扑到了。哎，你的腿伤已经痊愈了，谢谢你啊。徒儿，这是……哦，师父您起来了。前天徒儿上山砍柴，发现这只白虎被兽夹夹住了，于是便救了他。
并且帮他医好了伤。今天幸好白虎来得及时，才解了围。无量天尊，万类相感，以诚以忠，你用一颗悲悯至善的心救了老虎，老虎也懂得知恩图报啊。白虎，今天谢谢你了，以后不要再下山了好吗？快回深山去吧。善哉善哉，他想留下来，看来他已经被你感化了。那以后我们就生活在一起好吗？徒儿，为何把他们引过来呀？师父，徒儿错了，不该逞强。但说无妨，我怕狼群进了村子，那样百姓就遭殃了。嗯，好徒儿，真的长大了。吓死我了，你不是说又听见虎叫了吗？这倒好，老虎没见着，差点被群狼给吃了。可是我真的听到了虎啸声啊。行了行了，你该不会连狼嚎跟虎啸都分不清了吧？以后啊，再也不跟你出来了。嗯，要不是我跑得及时，今天咱就成那些群狼的口粮了。不会吧？难道我听错了？二位郎中这么晚了到山上做什么呀？我们是嗨，实不相瞒，我们是来捉老虎的。这么说，那兽夹是你们放的了？我知道您怜惜生命，不忍杀生，可是最近虎骨麝香等药材已经很少了，我们也是为了看病救人才不得已杀害这些野畜的。治病救人本是积德行善的好事，但为了治病而去伤害生灵，于心何忍呢？谁道群生性命微，一般骨肉一般皮呀。话虽如此说，但畜生毕竟不能跟人比呀。万物是平等的，不用说动物，就连花草树木都跟人一样，也是有生命的，要爱惜呀。嗯，对对对，万物平等，我们以后再也不猎杀动物了。那我们先告辞了。无量天尊，二位郎中慢走。作为一个医者，首先要懂得惜命，不仅要怜惜他人性命，也要怜惜万物生灵的性命啊。师父，那药方里面经常会用到麝香、鹿茸之类的药物，那如果不捕获这些猎物，怎么才能弄到药材呢？诸如麝香，每隔一段时间自会处于雄鹿肚脐啊，只要设法将其取下，不必杀害麝鹿。徒儿明白了，其实只要采取得法，不仅不会伤害到麝鹿，而且经过一段时间，雄麝便就又长出麝香了。正是，虎骨亦可泡酒入药，效用等同。如果盲目猎杀，如同竭泽而渔呀，最后药材自然越来越少。师父，徒儿以后一定不会伤害生灵的。师父相信你，我可以放心的去云游了。师父，您是说您决定要离开了？徒儿怕没有能力来打理道观。你要相信自己，其实你已经拥有了作为一名医者所必备的东西。必备的东西？就是这颗悲悯众生的心。今天你表现得很好，你救了白虎，说明你懂得怜悯众生。你为了保护乡民，竟然勇敢地把狼群引到自己身边，说明你心系百姓。只要你能够认真努力钻研医术，以后你会成为一代名医的。师父，徒儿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好。
了。